今天我们应大家的要求呢，来讲一下这个2020年疫情的期间呢，怎么样吹空调这个问题呢？到目前为止，我发现人们还没有重视起来，然后有一些重视的人呢，又没有抓到重点。那如果要讲这个吹空调的问题呢，要从这个新冠病毒的这个肺炎的病因特点说起来。这个肺炎发起的时候呢，是在秋冬之际；发作的比较严重的时候呢，是在冬春之际。秋天、冬天和这个春天都是比较寒凉的时候，很寒冷。最严重的时候是在冬天。那所以以前我写过一个文章说，冠状病毒会在夏天撤退，讲的就是什么呢？在这个医学上来讲啊，如果从时空的分布上来讲，我们看也是符合的，就是说到了温度高的时候，这个病毒的活性就会降低，它的这个整个的影响就会降低，甚至于有可能是在什么情况下呢？传染性增强的情况下，它的影响力降低，就是什么呢？传染的人很多，比之前还要多，传染性更大，但是呢，它所产生的这个死亡率会降低。因为什么呢？人们有这个临床症状的变少了，那你就一定要把这个所有的受感染的人都记录在内。那么这个寒呢，和我们的汗是相关的。我们中国的造字很有意思，以前在《黄帝内经》里面讲过，说我们排汗很多时候就是排寒。那我们想一下，在冬天或者是秋天、春天季节的时候呢，它这个排汗，尤其在冬天是非常不容易的，天气就是冷嘛，天寒地冻的。到了夏天，我以前也讲过，说只要等人们穿上这个 T 恤衫、裤衩、背心这些，就是大汗出来的时候，那么基本上这个病毒就到了它开始减弱的时候了，到了它撤退的时候了。我们要做什么呢？要趁势把它给这个让它的这个作用呢，让它压制到最小。那如果是瞎搞瞎整的话呢，那么可能就错过了这个最佳的天时地利的这个援军的机会。我们的人和不发挥作用的话，那是不行的啊。那除了这个汗之外呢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湿，就是这个肺炎的很多的解剖啊，就是肺里面充满了这个水一样的这个浓状的阴液。那这个时候其实它需要热发的，这样的话它这个肺才不会被阻塞。如果懂得了这两个事实之后，我们翻回头来再来看啊，空调的作用。空调的作用是不是一吹汗就闭了？我们很多时候忽略了这一点。空调一吹，好，空气是比较干燥了，可是那你身体里的汗没有发出来，它就像一个封闭的一个皮带一样，把这东西封在里面了。那这个还不是最为主要的，还有一点是什么呢？一吹空调，有的人就打喷嚏。这一打喷嚏，其实就在说明什么？他在提升自己的这个阳气，因为呼为阳，吸为阴嘛。他快速的一个喷嚏，希望能够抵消这个空调带来的这个降温。那很多人在吹了空调之后呢，受凉感冒，那自身的抵抗力就下降了。那如果按照之前的这种处理方式呢，我们讲说不治已病治未病，要提早来进行干预，就是在打了喷嚏的时候就要开始，而不是等到发烧，要在他这个已经出现干咳的时候就要干预，而不是等到最后的这个严重的要上呼吸机的这个时候才开始。但是现有的医疗治理基本上都是在后面才开始，那这个已经错过了1个星期了，1个星期时间被浪费掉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如果懂得这个道理，那你基本上呢，我讲到这儿，大家也明白该怎么吹空调了。首先就是要少吹，甚至于不吹。有的人说你不吹怎么活？所有古代的人在空调发明之前全都活下来了，没有问题的。尤其是在这个公共场所里，
然后用这个中央空调的，会把整个所有人所使用的空气都搅动起来的这种场所里，你一定要注意。如果没有办法，你吹一会儿空调干什么呢？出去晒一会儿太阳。为什么？因为紫外线这个杀死病毒的能力是最强的。其实所有的东西都告诉我们，大自然里的这个状况是蛮好的。那这种情况要避免之外呢，除了刚才我们说的少吹不吹，还有一个就是有的时候确实太热了，那就吹一下，不妨事的。我告诉你怎么吹。如果是逼不得已在家里要吹一下的话呢，把温度调高一些，把时间缩短一些，保持一个什么呢？怎么来判定自己吹的这个温度是不是合适呢？身上有微汗，微微的在出汗，不要把它完全堵死了。如果有微汗，那么你整个的后背上，它就是潮潮的，不用大汗淋漓，人也没有那么难受。你不用像有的人啊，我们开空调一定要开到16度，我天哪，其实不需要这样子的。你这个时候是在冒很大的风险，一个是在这个公共场所里，另外一个就是什么呢？自己把自己冻得够呛，然后实际上是什么呢？自己整个的这个抵抗力下降，然后如果碰到了这个吹得太凉，感冒了，那这就得不偿失了，是吧？你这个抵抗力下降在这么一个时期里是非常不好的，对吧？所以我们总结一下，就是尽量少吹或者不吹。那么如果非要吹的话呢，就把它温度调高一些，吹的时间短一些，吹的凉快一些，差不多了就可以了。尤其到晚上的时候，差不多这个能睡着了，然后到后面呢，就让它使用一个这种节约模式，又省电，然后呢空气又没那么热，这个晚上睡得也舒服，这样我们取一个中和的方式，这个空调就可以吹得很好了。